艺人贾静雯又怀孕了，她和修杰楷结婚后生下女儿布布。贾静雯30日抛出女儿梧桐妹布布的合照，再次宣布好消息：阿布阿布，听说妈咪肚子有一个小 baby， 你要当小姐姐了耶！宣布家里将多一个成员，开心感谢来自上天的安排，让我们的生活又多了一位新成员加入，珍惜感谢这奇妙的恩典，我们会一如往常喜乐开心迎接，也笑说是大家的念力太强，让她真的又怀上一胎。哇塞，恭喜恭喜，不会是真的要生5个吧？之前闺蜜高圆圆被传怀孕，贾静雯曾替闺蜜开口，给她们一点空间，这一下闺蜜没怀上，自己倒是又先怀了，这一下高圆圆岂不是更着急了？